天在你这儿，加油。好了，你看世界冠军都开始出谋划策了，现在这个游戏你到这种地步了吗？他说他是击剑运动员，我告诉你怎么对付他，把他的剑给他折了。我们运动员之间都有一些敲门的，打他的半月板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Oh no！ 刚刚的表情绝对是要发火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好精彩啊 ，Kiki， 好帅呀、啊！刚才甩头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太精彩了！好喜欢看这种场面哦，我感受到了徐佳琪的杀气。2-1，剪刀石头布。哎呀，没水了，没水了，没水！我真的第一次看到许佳琪这个样子，她平时都像小绵羊一样。我觉得许佳琪赢了，她的眼神都把我杀了一个个。什么？许佳琪，你想说什么？我从一开始困了，我到现在我真的是很想揍他。我要团魂，特工队的团魂。许佳琪嘴角都在抽，气的嘴角都在抽。你的内心是不是燃起了恨？可以这样，给观众朋友们解释一下，我们就是 The 奈女团，平时就这样啊，大家要习惯一下就好。是吗？就平时就这样的吗？对对对，平时就这样。现在是2-1，陆柯燃暂时领先。天哪，替补队领先了，我们怎么办？来，剪刀石头布，杯子捏破了。许佳琪，你是用了多大的手劲儿？吃。来，三二一，剪刀石头布。陆柯燃都不忍心下手了。3-1，3-1，佳琪你要不要张继科上来上？